开彼岸之前1年，我完全没有工作，领着失业救济金，每日每夜玩着 AI， 荧幕一直亮，房间却很暗。我坐在电脑前，一张图一张图生成。心里有个声音一直碎念，他说：“你这样算创作吗？”他说：“你是不是只是逃避人生？”他说：“你都这个年纪了，还在玩这些东西。”我不是没有在努力，只是那时候努力看起来很不像努力。那一夜，我最常听见的声音不是别人的话，是我自己脑袋里的念头一直在对我说：“你只是把失败包装成梦想。”我以前读了眼睛，书上说过，客人停下是为了再走，主人留在那里，从未离开。可那时候我还不懂，有个念头一来，我就把整间房子交给他。你不是你的念头，念头只是来接住的客。他说你不够好，不代表你真的错。你不是你的念头，你是看见他进门的人来的时刻，留下的是我。后来开了彼岸，声音还是没停过，只是我学会先把手上的事做完。念头是他们一定讨厌你，我就先把碗放好，不让情绪添起水。念头说人生是路走偏了，我就先把火关掉，看看锅里剩下的汤还有没有明天能用的味道。念头说你那一面根本是在浪费时间，不就看着现在的店，看着墙上的灯，看着有些陌生人因为一首歌留下来。不是突然想通，也不是变成一个很有智慧的人，只是有一次儿子在我怀里睡着，房间很安静，安静到我听见自己的心跳。我低头看他，他只是睡着，没有哭没有闹，可是我脑袋里有人开口。他说你真的能保护他吗？他说如果你给不了他最好的，他会不会失望地看着你？我看着同一张小小的脸，前一秒他只是我的孩子，后一秒他变成我的靠近，我的责任，我的恐惧，我的失败预告。可是他明明什么都没有说，
想很多，孩子哭的时候，我也还是会慌。夜深的时候，那些声音还是会来，只是现在，我会先停一下，看着那个忘了自己只是客人的客人。我不再跟他走，我把锅洗完，把灯关掉，然后回家睡觉。